大家好，我是轩妈，欢迎您来到我的频道。在看视频之前，请给我点个小爱心，您的鼓励是我进步最大的动力。冬天是流感的高发季节，免疫力低下的人群难免就会被病毒感染，感冒、发烧、咳嗽就成为家常便饭。身边很多邻居朋友都是感冒好了，就是咳嗽一直好不了。而咳嗽是一个常见的临床症状，是机体重要的防御性反射。大部分急性咳嗽是由普通感冒导致，治疗原发病后咳嗽就会好转。但是一些剧烈的咳嗽就会影响日常生活，甚至导致肋骨骨折等，需要用镇咳药物。而有一些人就认为咳嗽，尤其是慢性咳嗽，不用治疗，扛一扛就过去。其实如果患者在咳嗽刚发生的时候得不到及时有效的治疗，很容易使咳嗽迁延不愈。反复剧烈的咳嗽会影响休息、生活，甚至会引起支气管黏膜破裂、气胸等并发症。今天分享一款食疗方，堪称是咳嗽的克星，只需要喝上一次，喉咙舒服，肺干净。下面随着我的视频一起来看看怎么做的吧。首先准备一个罗汉果，罗汉果是我们日常生活中比较常见的营养保健水果，它具有许多益处。第一，润肺止咳。罗汉果的止咳效果很好，主要是它当中有一种叫做低甘露醇的物质，这个物质到了身体当中可以起到止咳的效果，还能润肺化痰。如果大家是因为感冒导致的咳嗽和咳痰的症状，适当的服用罗汉果可以起到不错的止咳效果。对于患上支气管哮喘、气管炎的人，生活中也可以用罗汉果泡水饮用，也能起到不错的止咳化痰的作用。一些人因为日毒等情况出现了肺炎、反复咳嗽的症状，或是存在上火和咽喉肿痛的症状，都可以通过吃罗汉果缓解症状。第二，润肠排毒。罗汉果性凉，它对内火旺盛引起的排便困难有一定的改善作用。如果在生活中大家对体热的情况，或是有胃火、肝火、心火旺盛的情况，一定要重视起来。每天可以用罗汉果泡水饮用，就能起到润肠通便、清热降火的作用。第三，美容养颜。罗汉果中含有的维生素 C 属于一种抗氧化剂，能够提高皮肤新陈代谢能力，并且可以消除身体内的衰老自由基，有着预防皮肤过度老化的作用。罗汉果洗干净，把它捏碎，捏碎好的罗汉果放一旁备用。接下来再准备20克左右的山楂片。山楂是具有助消化的作用，这个是众所周知的，但是关于山楂的功效，我们不知道的还有很多。比如我国1/3的中成药里面均含有山楂，由此可见山楂具有非常高的药用价值。山楂的功效和作用，第一，平喘化痰。山楂中含有大量能够有效抑制细菌的成分，这样对于一些拉肚子还有腹痛的情况就能够很好的解决。除此之外，山楂中含有的物质可以起到平喘化痰的作用，所以说如果身体出现了咽喉不舒服的情况，服用山楂水是一个不错的选择。第二，活血化瘀。在中医书《实践本草》中记载，山楂具有化血快、气快、活血的作用。山楂泡水喝，对于身体还能够起到活血化瘀的作用。女性因为经血不畅出现了痛经，经血中有血块，不妨食用一些山楂，能够很好的降低出现痛经的可能。第三，防治癌症。山楂水经常服用，还具有防治癌症的作用，这是因为山楂中含有的杜金素，这个化合物对于癌症具有很好的防治作用。第四，促进脂肪类食物消化。山楂中含有的结脂酶对于脂肪类的食物具有很好的消化作用，有效的促进身体中胃液的分泌，这样就极大的提高了消化能力。身体中的消化能力好了，那么吸收能力才能够提高，
这样身体才会越来越好。第5，防治动脉硬化。经常服用山楂还能够有效地降低身体中的甘油三酯以及血清胆固醇的含量，这样身体患有动脉硬化的可能性就会大大的降低。除此之外，山楂在进入身体之后，能够很好的增强心肌收缩力，这样血液流量就会大大的增加，一些心绞痛的可能性就会降低。山楂清洗干净，控水拉出，放入碗里备用。接下来准备几片甘草。甘草是一种常见的中药材，很多食用方法，其中泡水喝就是一种非常常见的方式。甘草泡水喝的具体功效和作用。第一，甘草具有止咳化痰的作用。甘草中的甘草酸能够刺激呼吸道表面上皮细胞分泌粘液，从而使呼吸道上皮细胞排泄的痰液增多，从而起到止咳化痰的作用。因此，对于喉咙疼痛、咳嗽等症状，可以起到非常好的缓解作用。第二，甘草还有清热解毒的作用。甘草中的甘草甜素、甘草酚等成分能够起到清热解毒的作用，对于口腔、肠胃等部位的溃疡炎症都可以起到非常好的辅助作用。第三，甘草还有抗炎、抗过敏、降血压、保肝等作用。甘草中的甘草酸能够抑制炎症反应，从而起到抗炎的作用。第四，甘草还具有抗过敏的作用。甘草中的甘草酸2钾能够扩张血管，降低血压。同时，甘草还能够保护肝脏，对于肝脏损伤有很好的辅助作用。甘草放入水里清洗干净，洗干净的甘草片控水捞出，放入碗里备用。接下来准备一个养生壶，把这3种食材全部放入养生壶里，加入1000毫升左右纯净水，按花茶的键煮20分钟。朋友们，制作视频不易，一个红心对您来说只是举手之劳，对我来说可以高兴的睡不着觉。这个视频麻烦您帮忙点个免费小红心，非常感谢。这一款罗汉果山楂甘草水滋润营养，冬季经常用它来煮水，可以生津润燥、清心润肺、化痰止咳，还能清热解毒、预防上火，尤其适合感冒后咳嗽的症状。这几种食材煮出来都是有淡淡的甜味，再加上山楂的酸味，就是酸酸甜甜，非常好喝。好啦，朋友们，今天的视频就分享到这里。如果觉得我分享的视频对你有帮助的，欢迎您的订阅、点赞、收藏、转发，也非常感谢您的耐心观看。我们下个视频见。